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子杰，微笑杰克又来了。今天要跟大家分享微课程第4课，停止抱怨的正向转念的技巧。我知道大家都不喜欢抱怨那样情绪出现，但是抱怨的情绪又不可避免的会出现。常看到一个状况是这样子的：当你的小朋友他不听话，晚上还拼命打电脑、玩手机的时候，这时候你很生气，叉着腰的。小朋友为什么还不去睡觉？你什么时候才乖一点？当你到了公司，看到你的老板又不支持你，这时候心里一个火又上来了，讲什么？老板，为什么你都不支持我这个优秀的员工？你什么时候才支持我呢？当然，这个要放在心里讲，不要讲出来啊，对不对？当我们遇到的事情不如我的意的时候，我们抱怨的情绪就出现了。那这样的情绪要怎么样去排解掉会比较好呢？今天就为大家来分享这样的课程。首先，第一个，一开始我们先讲一下什么叫做抱怨。当然，我们每个人对任何的事物，我们都会有一个期待，期待我的小朋友是很乖巧的，期待老板是非常赏识我的，期待我的老公对我是体贴的，期待我的顾客对我是满意的。但是天不从人愿，人家讲说，人生不如意，十常八九就是这样子的。当你的事实跟你的期待出现一个落差的时候，你的情绪可能就不好了。那很多人不好的情绪伴随出来的就是什么？叫做抱怨。那抱怨出来，我们要怎么样去处理它呢？今天教大家3个步骤，3个步骤你只要做完，就可以处理掉你的抱怨，而且找到解决的方法。来，这3个步骤，我们先看第一个步骤是什么呢？来，首先第一个步骤，来大家来念一下，叫做什么？叫做觉察抱怨的心态。很多人在抱怨的时候，他都不知道我现在在抱怨了。很多人气喘喘，为什么这个服务员对我这么差呢？根本不晓得自己在抱怨。所以我们先来看什么时候在抱怨。当你的内心出现这样子的话，甚至你把它讲出来，只要符合以下这个公式，就是表示你在抱怨。首先，第一句话叫做什么？叫做为什么？为什么？我们常讲为什么？我的顾客，你总是一直刁难我。当你讲为什么的时候，表示你在做什么事情，在抱怨了。那为什么最常在什么地方看到？我们看到有一些那个连续剧有没有？8点档有没有？在那个我们讲说媳妇去有打给光，虐待，然后躲在阴暗的角落里哭泣。为什么？为什么？为什么？有没有？当他是讲为什么的时候，就是一直在做抱怨。所以我们只要讲为什么，我们要的是什么？对方你给我一个解释，一个说法，但是你听到的都是什么？借口。所以说下一次不要再为什么了。那当你讲为什么的时候，常常会把你的手指头指向谁？指向别人，而不是指向自己。当你指向别人的时候，就表示把这个责任推得一干二净，推向别人，这是别人的事，不是我的事情。所以当你为什么完后面指着别人的时候，你就是希望人家去改变，而不是你自己在做改变。那很多人在这句话后面还有第3个东西出现，叫做什么？什么时候这句话会出现？当你什么时候这句话出现的时候，表示你根本不想去处理它，你只想推卸责任、拖延时间而已。所以刚刚我们讲说抱怨最常出现的这几句话出现，我们做个例子，会讲说什么？顾客，为什么你总是刁难我？你什么时候才要改变？这个时候你就要知道，我在抱怨了。所以我们随时去觉察自己内心是不是有这样的想法，嘴巴是不是有这样的说法。要是有的话，已经在抱怨了。那要是有的话，觉察之后怎么办？先停止它，不要再抱怨，不要再讲第2次、第3次。那接下来我们就要去转念它。那停止抱怨之后，接下来我们做第2步。第2步叫做什么？叫做正向心念的转化技巧。正向心念的转化技巧是这样做的。首先，我们讲说有抱怨的时候，一定是内心对他有一句的期待。那个期待，你先把它找出来。比如说小朋友不睡觉，你会希望什么？你很乖，现在马上去睡觉。比如说顾客不满意，你的期待是什么？顾客你是开心满意的，是吧？当你把那句期待先想出来之后，接下来用下面这句话来转念。这句话是什么呢？来，跟着来一起来念，叫做什么？现在我该怎么做才能够？然后把你期待的那句话放进去。现在我该怎么做才能够让我的顾客满意？现在我该怎么做才能让我的小朋友马上去睡觉？当你有了这样子转念之后，你发现
你把自己的责任感提升了，这件事情我也有责任来去做，而且我开始去想什么解决方法。刚刚讲为什么的时候，只是在什么要求对方给一个解答，给一个原因，但是现在我是要找解决的方法，所以这样的方式你就可以转念了。那转念完了之后呢，我们要走到第三步。第三步是做什么呢？叫做做出积极正面的作为。当我们想解决的方案，一定可以想出至少3种不同的解决方案。比如说刚刚讲说，对顾客要怎么样让他满意？至少我想一下，我可以亲自拜访顾客，跟他建立关系。第二个，我可以提出更好的优惠方案让他满意。第三个，我请我的主管出来，可以给他更好的一个服务。我就想出3个解决方案了，不是吗？所以任何的事情一定有其他的解决方法，可以思考一下。而且想出来之后要去做，要是不去做的话，这件事情还是搁在那个地方的。所以我们只要有做了这3个步骤之后，你会发现你的抱怨它就会迎刃而解了。好，那我在这个地方再跟大家做一个这3个抱怨的一个解决的步骤的一个最后的归纳给大家。第一步，要是当你有抱怨的时候，要什么？觉察自己是有抱怨的，是不是讲什么？为什么？指的是别人，然后讲为什么，然后什么时候才要解决的时候，就在抱怨。第二个，我们叫什么？正向信念转化技巧。想出你的期待，然后这句话很重要。现在我该怎么做才能够符合我的期待？然后呢，想出解决的方案。接下来第3个步骤就是赶快去行动。这样子的话，就可以把你的不好的情绪、抱怨的想法能够转念掉了。重点是什么？想解决的方案，而不是一直把你的重心、把你的焦点一直放在那个问题上面。我们只要用这样的方法，你的情绪就能够排解掉，你的抱怨也不会再来一直困扰你了。我们用这样的方式，就可以让你的情绪都是维持正向的。这就是我们微笑杰克微课程的第4堂的分享喽。那期待接下来第5堂课再跟大家一起来分享新的知识喽。OK， 拜拜。